友们早上好。又在搞八宝桂圆莲子糕是吧？我是大姐。我的那个早餐呢是习惯性的啊，要么八宝粥，要么那个红豆粥，要么就是红枣莲子汤。我吃早餐就是这样的啊。今天呢，我做的是这个吐鲁番的葡萄啊，吐鲁番的葡萄。昨天我们到这个那个昭君望乡那个昭君望乡台那里，哎呀，你不冲出来吧？哎呀，那个是什么名字？昭君记不住就算了。啊，你就说到了这个山谷里面就可以了嘛。那不能这么说。昨天我们是在那个叫你记不住，想也想不起来，你这是如何昭君望乡啊？就昭君望乡嘛。然后那个是一个那里下大雨吗？我们就来这里了吗？那只能这样吧。那里狂风暴雨吗？你今天怎么换了一套衣服啊？衣服打湿了哟。哇！昨天大雨没有拍不了啊。衣服都换掉了。昨天下雨呀，下好大的雨呀，真的是。看那边有没有土鸡，我刚刚看到几只土鸡，我们去看土鸡还在不在？走。是昭君望乡的那个走，我们去买土鸡。他不卖的。我们去看一下，也许他卖啊。嘿。4只鸡，2个女的，2个母的，2个公的。哇4只啦。这么浪漫。对呀。喂，还有一条狗。他们都是一对一对的吧？哪里？对啊。啊。哦，一对一对的，你看。每一个公鸡保护一个母鸡。哦。一对。哎呀。看我们能不能看到老板的，就跟他买啊。以后我们如果老板走过来，我们就跟他买。小狗。这里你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村委会。对呀。我们昨天就在此露营。村委会的，对。就是第一次到村委会吧。今天以为礼拜6，可能村委会的要休息啊。我们都是荒山野岭的、荒无人烟的地方，今天终于到了一个村委会。哇，天上的云好好看，这山上的云你看，山上的云真的好看。这是这个高桥乡啊，这里是高桥乡。好美啊。那基本上那个山上那个云和那个天，它已经连在一起了嘛。如果站在那个山上，就是在云中啊。是的。对不对啊？鸡主人来了。然后看你的八宝桂圆莲子汤是不是糊了？赶紧。糊了。赶紧。赶紧。我还要吃的，你别糊了，还要给我分一点的啊。真的是。糊了吗？真的是还好，但是我想它多一点，因为你说要一点汤嘛。我这还想它好一点嘛。现在把葡萄放下去了。我这车里的排骨还没冻呢，你什么时候吃啊？你想吃，今天就搞。我给你吃，我不吃。说这个话每天都说的。哎呀，真是搞得有一点。我们把那个排骨炖了吧。哎呀，不能像你那天那样搞，直接炖了。你按你的方法搞一次吧。可以借给你搞，直接放到我那个电饭煲里，高压高的锅里面。你按你的方法搞一次，我搞不到你的方法。就是把它全部放里面炖。你不会吗？把它炖熟，不用炒的。我那个是，就是把它炖熟。没有萝卜啊，胡萝卜有没有？没有。那炖。那一天不是忘记了吗？那不是有土豆啊。我问人家有没有。有土豆吧你？就去了2分钟。
这是什么东东？你衣服不是湿了吗？拿出来晒呀。我吃的是哥不吃的，小哥不吃，大姐吃的是红豆。我今天主要是吃的那个吐鲁番的葡萄，容易有一点上火嘛，有一点上火。我今天主要放的那个东西啊是吐鲁番的葡萄。如果不上火的时候，我一般的放的有那个枸杞，今天没有放枸杞，因为我有点上火。是那个山里面的用烟熏的那个菜，吃的有点上火。就是这个菜，昨天晚上没吃完了，我跟小哥一个2块。太阳出来好热。今天小哥也吃早餐了，哈哈。他平时啊不吃早餐，今天他终于吃早餐了。这叫早上，这叫早上和中餐吧。这叫早上和中餐吧。不过我中间还是放了一点红枣，放的有红枣还是。也放的有桂圆，还是放的有桂圆。因为早餐不多，大约就是，6个红枣啊，8个红枣啊，6个桂圆啦，其他的就是吐鲁番的葡萄。狗来了，狗来了。就是水果吧，水果早餐。狗来了。我什么时候煮一次面吃？我们俩一起买面回来煮着吃。好的。好久没吃过一次面了。你吃完了？那么快呀？我要吃半天时间。刚才就跟你吹牛的糊了嘛，糊了那个水，那个里面有灰色的，这里有下水道了，有个水道啊，有下水道。那狗不走了。你来吧，来我给一点，来，你是看到它吃的里面有是吧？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啊，就整在那里啊。